现在咱们会有很多的人更严重了，比如说现在我不是光是肺上的这些个问题了，我还有更严重的问题。你比如说出现了肺大泡，出现了各种的这些个问题的时候，我教给大伙儿一个小方法啊。教完这个方法，到时候咱就下播了啊。在哪儿啊？在咱们的拇指的指掌骨，我给加上皮肤啊，加上皮肤，大伙儿就能更这样，是不是大伙儿就能更看得更清楚一点了？好，这是拇指，就在标黄的这个位置，大家能看清楚了吗？我不是那什么，我这嗓子，我跟你说，都说话都今天也这样说激动一点，大家能看得清楚吧？看清楚，老师手得帮我打波1。啊，如果有肺大泡的这些问题，肺上已经出现了结节的这些个问题，咱们在做好了开4关的情况下，就是做好前腿后腿，昨天的课跟今天的课开好了前腿后腿，开好4关的情况下，在哪儿啊？在这个位置，在咱们的大鱼际这个拇指指掌骨的这个根儿啊，在这个位置会找到一个硬节儿，找到一个什么呀？找到一个偏于圆一点的东西。啊，只要是圆头的都可以，拨筋棒、筷子头这些东西都可以。然后在你的拇指，在我手上给画一下啊，或者这笔还不出水啊，没事啊，在这儿指掌骨，大伙看这个图也能看得清楚是吧？啊，现在呢，我们找一个圆的东西，或者用手都可以，在这个地方找到这个拇指指掌骨这个根儿，就在这个地方去拨，在这个地方去拨。啊，在这个位置去拨，找一个圆头的东西，在这块去拨，把这个硬节给它拨开了。如果说现在啊，就是现在你有流鼻涕，你现在有呼吸困难，左右两侧的肺你觉得明显的呼吸困难，你就在这块去拨，拨完了以后，你会发现你的呼吸怎么着，瞬间就会顺畅很多啊。啊，你把这块给它拨开了以后，你会觉得就是呼吸啊，你比如说你现在只拨左侧，然后你再怎么着，你咳嗽一声或者做个深呼吸，你会觉得只要在这块拨完了以后，你左侧的这侧的肺，然后呼吸的那个顺畅程度瞬间就好了，啊，瞬间就好了。你比如说你现在也流鼻涕，你现在在这流鼻涕，你只要在这边拨，把这个节拨开了，鼻涕瞬间就不流了，而且叫什么呀？就拨哪侧的鼻孔就不流鼻涕了，啊。对，两边都拨嘛，你有成本吗？我就问你，你就在这拨，你有成本吗？对不对？这还有这么多老师问啊，拨左边拨右边，两边都拨吧，你有成本吗？对不对？你拿手这样给他自己这样抠一抠，拨一拨，你有成本吗？啊？鼻炎咱们有鼻炎单独的方法啊，只是说你感冒流鼻涕的这种啊，打喷嚏流鼻涕的这种，你在这块拨一拨，抓一抓啊，然后瞬间它就好了啊。再跟大伙儿多说一点啊，就是这一段时间里头，小孩发烧的人也特别多啊。小孩明年1月份在哪儿开，到时候咱们提前说啊。然后小孩最近不有好多发烧的吗？再跟大伙儿再说一下啊，小孩发烧怎么办啊？也去给他做一下开一下4关的这个方法，小孩就别给人扎针了啊，然后怎么呀，把他这块拿手给他往上推一推，想想中医里的不有个退天河水吗？小儿推拿里的大伙都看过吧？前一小儿推拿里的是不是有个退天河水？其实也是在做这儿。为什么说你上了天一密码的课程，你能做到一通百通？你不光是成人的针灸大成、针灸甲乙经你能看懂了，你再翻回头来看小儿推拿。明白什么意思？你再看那些个古时候那些个针方，你按照我说的这套思路去想，骨骼、神经、血管，你按照这套思路去想，你就都想通了。你听懂了吗？想想退天河水也是同样的道理啊。现在我们再去这块把这些个地方给小孩怎么着呀？去推一推，拨一拨。小孩如果现在正发着烧，没有汗。然后怎么呀？拿这个衣服啊，拿这个衣服给它分开你挂上，
拿这个吹风机顺着这儿搁进去，吹风机顺着这儿搁进去，能吹上皮肉，吹什吹衣服，吹的衣服整个这个衣服就会蓬起来，吹的前后都蓬起来。不管它是肚子着凉、肺着凉、风湿风府着凉、大椎受寒，所有的这些地方怎么样？在这儿一吹，一股热气儿就都给它包上了，包裹上了。然后在这儿吹这衣服，吹个5到10分钟，你拿手随着吹，拿手背在孩子的这个后背去摸一下，他只要是后边一出汗，孩子就退烧了。大家懂了吗？我能把这事儿讲清楚了吗？啊，因为最近冬天了，1度多了，孩子感冒发烧的人实在是太多啊！你就学会这点小招儿怎么着，你就避免着频繁跑医院了。这段时间里头怎么着呀？该给孩子戴点口罩，没坏处啊。该给孩子熬点梨汤什么之类的，没坏处啊。经常的给什么呀？经常的给孩子这段时间里头做什么捏脊呀，给孩子天冷了给孩子戴上围巾啊，再出门，别让他气管正面气管后边风湿风府大椎，不要让他着凉啊。孩子也别过多的给他捂一身汗出去了，孩子他热，他哪懂什么呀？他拉开拉锁一着凉，他就感冒了，就这么点事儿，并不是捂的越多越好。就跟什么呀？孩子只要一出门，在外头一跑，经常摸他里头，一摸里头一出汗就是穿多了，一没汗你一摸他身上冰凉冰手，那就穿少了，给他加减衣服，就这么点事儿啊。刚才咳嗽很厉害的，我都跟大伙说了啊，怎么去做啊？你如果要进来的晚，你就看一下回放。还是说那句话，天一密码的课程叫什么呀？我刘金师就坚信一句话：早上晚上，你早晚都得上啊。然后我待会儿回去了，因为还得整理点其他的这些课件。今天晚上咱们就聊到这儿。然后呢，明天晚上8点，大伙儿接着来啊！明天晚上聊啥了？